泰伯第八。子曰：泰伯其可谓至德也已矣。三以天下让，民无德而称焉。子曰：恭而无礼则劳，圣而无礼则喜，勇而无礼则乱，直而无礼则矫。君子笃于亲，则民心于仁，故旧不移，则民不偷。曾子有疾，召门弟子曰：起于足，起于手。诗云：战战兢兢，如临深渊，如履薄冰。而今而后，吾之免服小子。曾子有疾，孟敬子问之，曾子言曰：鸟之将死，其鸣也哀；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君子所贵乎道者三：动容貌，思怨暴慢矣；正颜色，思敬敬矣；出辞气，思怨鄙备矣。边斗之事，则有思存。曾子曰：以能问于不能，以多问于寡，有若无，实若虚，泛而不教，习者无有，常从事于斯矣。